好，我是宁官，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喽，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那我也请教慕容医师哦，这个在台湾本地其实儿童过敏的案例真的非常多，那其中一个是鼻子过敏，鼻子过敏的小朋友也挺辛苦的，然后入秋入冬之后，常常这样的比例也会增加。对，的确哈，之前甚至有研究说，在台湾哈，孩子鼻子过敏的比例基本上是2个孩子就有1个孩子有过敏。就在上个月哈，其实台湾就开始打流感疫苗，结果呢，我就发现孩子来打流感疫苗的时候，我就会顺口问说，最近还好吗？那妈妈就说老样子啦，流鼻水、打喷嚏，每天要用掉半包卫生纸。那其实我仔细帮他检查哈，那个鼻腔打开就发现说，它里面哈。下鼻甲肥厚，小朋友吗？小朋友的鼻孔里面就是一坨湿湿黏黏烂烂的下鼻甲。那整个就是阻塞、呼吸困难，甚至于流鼻水、打喷嚏，他就很不舒服啊。我就跟妈妈说：“妈妈，这个一看就是鼻子过敏，这个没有话讲。如果真的很不舒服，影响日常生活哈，其实你可以用一点点鼻喷剂，或是吃一点点抗组织胺，让自己舒服一点。”那妈妈就说。我也知道啦，可是阿嬷就觉得说也没发烧也没咳嗽，她觉得流鼻水打喷嚏，阿嬷觉得不是一个病，阿嬷就想说不要管她，不需要为了这种东西来控制来治疗。那我当然也只好同意啊，也不能勉强嘛。就隔了2、3个礼拜她又回来了，然后呢妈妈就说陈医师你还是帮她治疗一下好了啦，她这个头昏脑胀，晚上睡不好，然后国文背不起来，数学算不出来。我就灵机一动，就跟妈妈说：“妈妈，你帮我回去跟阿嬷讲说，这个我帮她鼻子过敏控制好，然后呢，她晚上睡得好，不会头昏脑胀，国文成绩好，数学成绩好。”他说回去跟阿嬷讲，阿嬷就想说，好像可以哦，把鼻子过敏控制好，原来成绩也会变好。所以这个鼻子过敏这件事情影响日常生活，就应该要控制，要治疗。那我也请教慕容医师哦，这个刚刚讲说台北的秋冬过敏的这个案例特别多，那其中一个环境的变化是湿度，像以这个我们录影这几天来讲，根本每天都下雨，那一个湿度常常确实会诱发各式各样的过敏的案例。对，的确我之前有一个星期六的早上有一对爸爸妈妈带着他的孩子来看病，然后坐下来之后，我就问爸爸妈妈说：“孩子发生什么事了？”他说：“孩子呼吸有怪怪的声音。”结果我一看一听，还真的有怪怪声音，因为那个孩子坐在我面前，我听诊器一放上去，他就这样。这种就是气喘，对不对？这个真的是气喘，我就明白跟爸爸妈妈说，这个除非你真的给我花生米卡在喉头，而且他国小2年级他就说没有东西卡在喉头，但他就是出现这个声音，我就说妈妈、爸爸，这个叫做气喘急性发作。爸爸妈妈说没有啊，他以前都没有气喘啊，只是以前常常感冒、常常咳嗽，你这里病历都有记录啊。其实我以前就有提醒过他有气喘，可是爸爸妈妈就觉得没有啊，就没有这种声音啊。好，我就仔细问了一下说你们这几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爸爸妈妈就说5、6日他们请假1天，说要去杉林溪玩3天2夜，结果去住到饭店一进去就觉得这个孩子开始咳嗽了，然后再来呢，过了1个小时、2个小时就觉得这个孩子讲话有一点中断，上气不接下气。然后本来就想说好了，那可能是山上比较凉，可能有一点感冒了。结果呢，晚上睡觉前他发现说孩子怎么呼吸好像越来越急促，而且孩子到那边他自己没有感觉不舒服，可是他在那边拿枕头在玩枕头仗，而且在那个床上饭店的床上跳来跳去。然后睡到半夜夜深人静，本来饭店没什么声音，爸爸妈妈就觉得这怎么孩子就真的开始然后隔天行程取消，赶快下山。那我就跟爸爸妈妈说你这个真的大概跳床、枕头帐、那个棉被啦、床单、床罩啦、沙发啦、窗帘里面应该都有尘螨。你把它弄得满屋子都是，然后吸到呼吸道里面去，真的就是气喘急性发作了。那好险，我赶快让他用一点点气管扩张，他至少暂时状况稳定。那我也跟爸爸妈妈讲几件事第一个，大家可以看
正常气管很宽松，呼吸很顺畅。结果你一个过敏源，一个刺激物，就让气管整个收缩紧绷，所以它吸气可能没有问题，吐气呢就很像在吹笛子，那个声音就出现了。再来呢，他吐气吐不出来之后呢，很多人都以为说气喘一定要像邓丽君一样喘到没有办法呼吸才叫气喘，而实际上在小孩子他吐气吐不出来，他只好用咳嗽。帮忙把空气吐出来，因为他用嘴巴去吐。对，所以呢，变成说，如果你的孩子每次感冒都要咳很久，然后白天好像还好哦，半夜特别咳，天气转换变换的时候咳嗽，跑步的时候咳嗽，这个就大概要担心是气喘。再来，另外讲尘螨这件事情尘螨它不是只有尘螨自己本身活跳跳的尘螨会让你过敏哦，尘螨的尸体、尘螨的排泄物、尘螨的卵。都会造成过敏。那我会建议最简单的一个方式就是除湿。尘螨喜欢生存在70%到80%的湿度，我们把除湿机让湿度降到大概50%左右，尘螨就会死翘翘。当然，你还要配合一些环境的清洁动作，才可以减低尘螨过敏的机会。那这个慕容医师这个临床上刚刚讲说，小朋友的过敏常常有各式各样的反应，其中一种你们也会常看到的是过敏性的结膜炎，这个也会影响到小朋友。对，以前我在大医院急诊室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小儿科医师比较多，值班的时候一线的医师坐在第一线直接面对病人，二线的医师就是到处支援，甚至于说我可以在值班室里面接手机，如果他们有一些状况问题会询问我。有一次晚上一线的学弟妹就打电话给我，就说：“学长，我看到一个孩子的眼睛很怪。”我说：“怎么怪？怎么怪？”他说：“我找不到他的黑眼珠。”这个我一听，当然就是现场看，我就赶快出去外面结果就发现说，那个孩子其实才4岁左右而已。那因为他张开眼睛不大能配合，结果一张开你真的没看到黑色的区域，你就会看到好像一块那个龙眼的透明肉粘在上面。实际上大家想象一下我们的眼球说黑白分明，其实黑色的眼珠跟白色的眼球外面是有一层透明的覆盖物。结果那个孩子呢，因为鼻子过敏，眼睛就开始过敏，眼睛就痒，然后他揉，半夜呢他就哭着跟妈妈说他看不到东西，因为他那个透明的覆盖物整个就肿起来了，大家就想象就是一块龙眼肉整个贴在上面。那再加上我们医生要把他眼睛张开看到眼珠子的时候，他没有办法好好的配合，还真的找不到他的黑眼珠。那我就跟学弟说学弟，你这个打电话联络我是正确的，因为说真的，我大概1-2年前第一次看到，我也吓了一跳，我还打电话会诊眼科过来看，他就说这个真的是过敏性的结膜炎。那实际上呢，给他一些抗组织胺，给他一点点抗发炎药物，大概2天他就可以改善很多了。那这里也跟提醒大家就是鼻子痒、眼睛痒、流鼻水、打喷嚏，这个真的都是鼻子过敏，连带连眼睛都会过敏。那如果真的影响到眼睛其实提醒大人小孩睡眠尽量充足，让眼睛可以休息。那如果你真的需要去外面吹风啦、骑摩托车啦，也尽量不要让一些过敏源刺激物去刺激到眼睛，所以尽量有个眼罩啦，或者安全帽全罩式的会比较好。再来呢，如果你真的很痒提醒孩子说手控制一下，你觉得揉一揉好舒服，可是它越来越肿，到最后连视力都会受到影响。冰冰凉凉的毛巾敷一下，甚至于提醒医生开一个眼药水备用，我想都可以。再来呢，环境中的过敏源尽量去除，空气清净机啦、除湿机都可以使用。